较大的啊，右脑容量比较大的啊。好，那左脑呢，它是比较属于理论的分析的啊，那右脑呢比较属于感觉、空间、音乐、绘画。所以像刚刚我们这个韩老师啊，他歌唱的这么好，这是属于什么音乐的，对不对？所以他的右脑应该是很大哈，应该很特别哈。好，所以呢。台中有一个留学西德的医生啊，他后来他做一个研究，他发觉读经的小朋友啊，他左右脑都发展的特别好，那他觉得很奇怪，一定要读经吗？啊，读报纸可以不可以？对不对？读小说可以不可以？啊，读一般的文章可以不可以？结果他做了实验啊，他发觉读经是不一样，所以可见圣人讲过的话真的是不一样啊。所以他后来研究啊，从脑波去研究，唯有在读经书的时候，小朋友这个脑波会变得非常的正常。那有些小朋友，像现在在座的小朋友都非常棒哦，你看都可以坐得住。有些小朋友是坐不住的嘛。我们看到在读经班，有些小朋友他是满场跑的。到处跑，他根本就没有办法停住3-5秒钟啊。那像这样的小朋友也不少啊。那他们为什么这样？他们研究他们的脑波就是很复杂，所以他定不下啊。那但是透过读经以后，他脑波会慢慢恢复正常，也就是能够跟正常的小朋友一样坐得住。那这个实验呢，在我现在的长庚生物科技的董事长是杨定一，杨定一是王永庆的女婿了啊，那他是学医的，那他当初回来台湾的第一个工作，他就是在民生社区台北市那边成立一个特殊儿童的读经班，也就是说现在有所谓注意力不专心的啦，或是发展比较迟缓的，或是过动的等等，他就专收这个，因为他要做实验，然后没有给他任何药物，就是每天让他读经，结果效果都非常好啊，所以我们的读经班事实上。各个读经班几乎都有这样的例子，只要好好来读经，这个症状都会获得很明显的改善啊。那这是为什么？因为读经可以调整他的脑波，让他的脑波恢复正常啊。但是读的越多，效果越大。所以我们看到有些妈妈她知道这个没有药可以改变她的小孩，所以她会想尽办法陪同小朋友来完成这件读经的工作。3-5年之后，小朋友到了小学去读书了，他会发觉说，小朋友其实都跟其他同学可以跟得上，而且长大了以后甚至表现得更好，哦，所以呢，这就是读经它很特别的一个地方啊。那我们知道左右脑呢，是我们必须要同时发展的哈。那读经呢，也可以符合这个条件，所以曾经有一次啊，在一个读经班，那有一个家长说：“张经理，很抱歉啊，我下学期有没有办法带小朋友来读经呢？”我说：“为什么？”他说：“我已经跟他报名了一个不知道是几万块的多元智能学习。”那读经呢，我们不能要怎么说？读经其实就是一种多元智能学习，任何一种活动。它可能都是局部的，唯有读经是全面性的，而且是一辈子受用的，对吧？我举一个例子，我们会这样热心的来推动读经啊，是因为有经历过一些事情，让我们觉得说读经真的对小朋友非常有帮助有一次我们在基金会里头碰到一个北北，他是从北京以前叫北平嘛，对不对？然后过来的然后跟他聊起来呢，他不但字正腔圆，而且呢，就是引经据典，唐僧博引，对不对？好，对答如流，非常有学问。我说叶伯伯啊，你真有学问啊。他说哪里？我没有读书啊，没读过什么书。我说你客气了，对不对哈？那当然我们很怀疑啊，那是客套话嘛，对不对？隔了几秒钟，他看到我并没有改变对他的这种怀疑，他说：“你想想啊，我从10几岁颠沛流离，一路从北方一直到台湾来，我哪有什么机会可以读书呢？”那我们当然还是，那为什么会这么有学问呢？对不对？他说：“如果有勉强来说，我只有小时候在私塾读了3年的经书。”
那以前读经书是还有写毛笔字嘛，对不对？我们刘讲师好像毛笔字也写得很好，看他本书就知道，对不对？好，所以我们现在读经就还缺啊，书法老师不够啊，志工老师不够，所以他就凭着这个经书还有书法，他小楷写得很漂亮，就在行政院某个科室呢，当秘书，以前秘书都是公文都是用毛笔写的嘛，对不对？这样退休。所以一家呢，养家活口，对不对？子孝孙贤，就这样。所以你看，读3年的经书，对他一辈子帮助多大？他到了老了70、80岁了，都还记住，对不对？都还可以应用在整个日常生活当中所以呢，这些经书一定要小朋友小的时候让他装进来，不要等到长大。长大你知道，我们在国中、高中背的那些，现在几乎都忘光光了嘛，对不对？好，那所以呢，还有一次一个志工打电话给我不知不觉我们年纪好像都越大了。然后打电话就说：“张经理，麻烦你打电话跟我儿子讲，叫我儿子带他儿子来读经。”我说好，因为他儿子我认识他儿子在餐饮业，在餐厅工作，晚上12点才回到家。那一天呢，以前都比较早睡，现在也没办法以前要早睡，我特别等到好不容易12点到了，赶快打电话给他，他回来了。我说：“你妈妈说叫我打电话给你说叫你带你儿子来读经。”他说：“不用跟我谈这个我不可能带他去读经。”我说：“为什么呢？教育小朋友的方法很多我对小朋友我有很多法宝教他们。”他就开始说他用什么方法教育小孩。我说：“你这么有心教育小孩，其中读经这一件事情也很棒你为什么不来了解参考一下呢？”他就说：“我想到我以前国中、高中在背那些文言文好像在受罪一样。我不要让我的小朋友这么小就在活受罪，长大了该受罪才去受罪这就是因为不了解这些学习的过程跟原理。小朋友他在这个时候来读这些，他好像在玩耍，他是在玩乐当中很自然就记进去的长大了要来背才会那么痛苦。所以我们读经班的小孩子长大，有时候碰到面了，我们会问他，读到大学啦，读到高中啦，甚至毕业了，我们说，你以前小时候有来参加读经班，你记得吗？他说我记得那你觉得读经对你有什么好处吗？他想说有什么好处？我就是在像这些文言文什么，我几乎都不用背了就是这样子所以他早就已经都读好了所以他比别人在课业上比别人轻松许多。第二就是说他的记忆力也发展得很好，所以他在很多不管在文科理科功课都很棒的。我们很多家长他们给我们的印证就是说，他们其实只是全心带小朋友读经而已，结果没想到附加的第一个好处就是不用补习，而且都名列前茅。对所以读经，我们有一个志工志工经理，那他是小学老师他太太也是小学老师可是他小孩一入学功课就是垫后的，一直都不想念书，功课都不好。那你知道呢？现在比较没有，以前家长可以选老师，你知道吗？这个老师教不好，入学前可以要求我要换班，哪个老师比较好，可以这样。现在好像不行，对不对？然后所以这个老师呢就有点压力如果人家知道说你自己夫妻都当老师小孩子都是垫后的，你到底会不会教对不对？那学生都跑掉了怎么办？所以他就很烦恼可是怎么办呢？所以每次家长日就要跟家长互动，对不对？他都会先打预防针，跟家长说，告诉各位成绩不是最重要的因为成绩并不能当饭吃。我教学我最重视的是品德教育。这家长就很有信心对，就像各位妈妈，品德是最重要的，对不对？可是你知道，回到家对小朋友可是要求很多，总希望他能够好一点嘛，对不对？所以这个小朋友压力也很大。现在小朋友压力很大，大家知道吗？各位家长、各位妈妈知道小朋友会有压力吗？知道，那很不错。那其实以前我们都有时候不太知道，小孩子你有什么压力呢？那么小，对不对？读个小学怎么会有压力？有一天一个志工打电话给我，
他说我孙子啊，哭了3天3夜了，都没有休息，也不吃，也不睡。刚这句话讲完，那个电话里头呢，就传来那个哭叫的声音啊，我吓一跳，说啊有没有去看医生？我说有啊，医生怎么说呢？他说医生说他得了忧郁症。说你看小学生而已啊，1、2年级而已，他有压力，所以不要认为说打他骂他，他好像无所谓，事实上他心中有压力的哈。所以呢，到了4年级，这位老师啊，我们这位志工这位老师啊，他就想说，到了4年级了，每天打每天骂，成绩也没有进步，哦，那再打再骂也不是办法呀。而且每学期都要跟家长说，成绩不是最重要的啦，不能当饭吃啊，对不对？品德才是最重要的啦，至少长大不用有人担心啊。所以他想一想，啊，已经4年级了，应该也懂事了，再打也不是办法，以后会记住的，对不对？好，就表示说，哎，女儿啊，因为她很喜欢经书，啊，以前还没有在推动读经，她知道读经有什么好处，她刚好喜欢经书，就像这位妈妈说了，可能跟品德有关系，至少书不读，至少将来不用我操心，对不对？我女儿，从今以后，那么我们来谈一个条件。从今天以后，每天晚上你陪爸爸读1小时的经书，我就不管你学校的功课，啊，这样好不好？好，真的是好。那你啊，就那时候有压力啊，对不对？每天都被骂被打，考试回来就想说这阵子要麻烦了，马上说好。没问题，这太简单了嘛，陪读而已嘛，对不对？好，所以因为我们这个志工啊，每天晚上他都喜欢读一点经书，就这样每天陪爸爸读1小时的经书，啊，他们也放弃了，哦，就不管他学校的功课。没想到到了5年级，功课竟然进步了，而且到了中段班了。因为他们已经经过4年的努力了嘛，对不对？决定放弃了，所以不管他要读不读随你，反正你每个晚上来跟我读经1小时就好了，啊，到书房来陪我读经1小时。结果到了国中，啊，功课1年比1年好嘛，到了国中说竟然连一窍不通的数学都跟上来了。他说好奇妙，我原来只是觉得说读经只是在品德上有所帮助嘛，对不对？没想到功课的进步，最重要是说，本来读经是跟文学比较有关系嘛，连理科的怎么会跟着上来呢？哦，所以就是因为有原理的，因为左右脑同时会得到开发，哦，所以他的记忆力、理解力通通会进步的，啊，好，所以呢。